下面我介绍一下粮食八卦掌的老八掌。老八掌亦称母八掌、八大掌、辨识掌，它是由八大掌势组成。老八掌是八卦掌最古老、最基本、最重要、最实用的掌法。通过练习老八掌，可以练出推脱带领、披进搬扣、穿闪截拦、拧翻走转、貂蝉裸钻、按摇撞踏、粘粘连随等具有粮食八卦掌特点的技击方法和劲力。